们是厌世 OL 姐妹，我是陈奕璇，我是金佩璇。我们今天要唱的是《少一点天分》。少伤痕，痛几天就愈合，依旧还能活着，想坐着估计会就忘了，走过了天空黑了，我还醒着，孤单总是会在这不离不弃陪伴着，最忠诚的不是爱，而是沉默的孤单。少一点天分，所以才跌跌撞撞满身伤痕，总是要耗尽眼泪痛心的笑了一刻，才知道什么要割舍。我们折腾了多少上天的缘分，才发现世界有太多舍不得，错过了一个对的人，谁晓得。谢谢大家。